既然能在这个时间点刷到我，你们应该都已经上床躺好了吧？如果有人还在蹲坑，那就抓紧时间提好裤子上炕躺好。有对象的直接搂紧对象，没对象的用双腿把被子夹紧，选一个舒服的睡姿，不管是左脚搭右脚还是右脚搭左脚，你们自己拿捏。多了不说，少了不唠，让我们一起开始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这个与二哈结伴型的男人名叫阿光，每逢假期就会来到荒野搞建造，来放松一下自己紧绷的状态。初冬的丛林深处已覆盖上一层薄薄的白沙，而前方的这块千吨巨石就是男人此行的目的地。由于长途跋涉心痛自己的狗狗会饿肚子，于是男人从二哈的背包里拿出他的口粮，来为其补充一些能量，好帮他一起干活。一根倾倒在巨石上方的粗壮树干，与巨石形成的45度夹角刚好随了阿光的愿。这不就是现成的庇护所框架结构吗？只需发挥他丰富的创造力，就可以将其打造成为适合居住的家。光从这个超大尺寸的锯子就不难看出